给你们看看今天花3000拿的10的 Pro 怎么样。首先外观多少有点使用痕迹，那么肯定会有人问为什么这么便宜？因为咱们在全亚洲最大的二手机批发市场拿货，一台也是这个价。其次说白了，这是一台有锁机，但是你不要听到是个有锁机就要划走。现在有锁机也可以做到插卡机，并且支持双卡双待。听到这里你可能不心动，但我给你承诺，7天之内手机有任何质量问题免费退换，并且科目换中出现拍1拍4还是这个价，那你还不心动吗？这里是只做原机的小木，不是原机，我给我弟弟用，关注小木，让你花小钱拿原机，靠谱。